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师。有一年冬天特别冷，我的一位邻居总是咳嗽的厉害，他试了很多办法，喝蜂蜜水，吃冰糖炖雪梨，可效果都不太明显。后来李医师给他推荐了鼻气，没想到吃了没几天，邻居的咳嗽居然真的轻了不少。从那以后，他逢人就夸鼻气好。说到鼻气，大家可能觉得有点陌生，但一说马蹄，那估计就都恍然大悟了。这马蹄在我们老祖宗的秘籍里可是个宝，这么好的东西，冬天遇见了一定得多吃点，它能让你整个冬天都不咳嗽。马蹄真有这么神奇的功效吗？确实如此，下面和李医师具体来看看。第一个功效，润肺止咳。马蹄性寒味甘，具有明显的清凉效果。在干燥的环境下，食用马蹄可以帮助缓解口干舌燥的症状。马蹄还能够帮助清除肺部积聚的痰液，对于因肺热引起的咳嗽和喉咙不适有良好的舒缓作用。尤其是冬季，当空气变得干燥时，适量食用马蹄能有效预防呼吸道疾病。第二个功效，促进消化。每100克新鲜马蹄大约含有 2.4 克膳食纤维，这有助于增加粪便体积，促进肠道蠕动，防止便秘。马蹄中含有一定量的淀粉酶和其他消化酶，这些成分可以辅助分解食物中的大分子物质，使其更容易被人体吸收。第三个功效，利尿消肿。马蹄是钾的良好来源，每100克含有大约297毫克钾。这种矿物质有助于维持电解质平衡，促进多余的钠从尿液中排出，从而达到利尿的效果。通过促进排尿，可以帮助减少体内多余水分的滞留，特别是对于那些容易出现下肢浮肿的人群来说非常有意义。第四个功效，辅助降血糖。马蹄属于低血糖生成指数的食物，意味着它不会迅速提升血糖水平，适合糖尿病患者作为日常饮食的一部分。研究表明，马蹄中的某些活性成分可能参与调节体内脂质代谢过程，有助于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水平。不过光知道好处还不够，还得知道怎么吃才能发挥最大的功效。李医师来给大家分享几个实用的小妙招。第一，直接生吃。新鲜的马蹄，脆生生的，咬一口汁水四溢，甜中带点微酸，口感特别清爽。但是要注意，生吃之前一定要洗干净，最好用开水烫一下表皮，然后再削皮，这样能去除表面的细菌和杂质，吃得更放心。第二，马蹄甜汤。要是家里有老人牙口不好，或者小朋友怕凉，那就煮熟了吃。可以把它切片后加点冰糖一起煮，既能当茶饮，又能当甜品，老少皆宜。第三，马蹄排骨汤。马蹄本身的润肺止咳效果，加上排骨提供的充足能量，使得这道汤非常适合秋冬季节饮用，有助于预防感冒咳嗽。做法也很简单，像我们平时炖汤一样就行。说到这里，肯定有人要问了，李医师，这马蹄虽然好，但是有没有什么禁忌？李医师告诉大家，任何东西都有它的两面性。首先，由于马蹄性质偏寒，所以脾胃虚寒的人少吃为妙，不然可能会引起腹泻等不适症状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内容，记得帮李医师点赞和分享本视频，再点亮视频下方的小铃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